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阳。哎呀，拍片拍到一半竟然更新了，想不到又出现几种好用的武器战技了嘞。我们这次的主题是感应武者流派，目标就是打得有型，是只要你能跳起来旋转跳跳舞，闭着眼我们就来用，不会跳的不会转的武器战技我们不用。我们先说说感应这个属性，最常配的就是初学，而咱们的十三血海这把初学神兵呢竟然没改耶，依旧强势啊。但是十三血海这武器啊，最大的问题就是帅，太帅了，帅到没朋友，大家都在那边十三血海，是怎样初血流就没别的武器了吗？但我们这次因为改版的关系，多了个好用的武器可以用，某些武器也被强化了，甚至也多了好用的战技可以来打感应流。我们今天就来分享感应流的武器战技。首先是基本配置，由于感应这个属性几乎都是配血或毒，最好用的当然是出血，毕竟强势属性嘛。那想要出血高一点，就要把感应点高。感应只要一点高，那你肯定使用龙翔祷告，因为龙翔祷告全部都吃感应，所以待会的配置几乎一定都会有龙翔印记。只要有龙翔印记，你一定配大腐败属性，所以护符配置上肯定会有腐败眷属的欢愉，这样继续来加成你的攻击力。此外呢，加成攻击力的方面，感应点高肯定会来出血一下，对吧？所以还会加上鲜血君王的欢愉，所以护符配置上这两个就基本必备了。假如不怕猩红状态的，那我们就会用冰土袭，造成冻伤状态，不但可以消血，还能消防。此外，奥贵尔的咆哮也是很好用 AOE 技能，同时还能降攻降防，所以三种龙翔祷告也是必备。以上是基本必备会用的记忆跟护符，因为我们待会会有四种武器的派生嘛，没意外都会有以上的基本配置。那今天我们分成两种，力气感应为主的力感流，灵巧感应为主的灵感流。灵感流不需要太多说明了吧，是非常主流的打法。上次分享的猩红血龙流呢，也是灵感流。所以我们先快速讲一下灵感流学武者。首先武器选择上呢，狮山血海基本上无敌了。反正你只要带把刀装上盾，遇到敌人狂打尸人遍野，基本上只要落出血的全部被你扒甲了。无情，太无情了。相对的呢，无趣，太无趣了。虽然改版后稍微有觉得出血有消弱一点，但打起来又好像没差了。就连咱们以血为主血君王也是被你直接消死，但跟我们的主题不搭，我们要旋转跳要闭着眼了。所以这时候艾牛洛拉的双头剃刀就该拿出来了。艾牛洛拉的双头剃刀是另一把吃感应属性的武器，这武器的战技特点就是转啊转，非常标准的剑舞者战技，又是一个帅到没朋友的技能。你喜欢的话还可以双手各一把打跳砍，不过呢，我个人喜欢一手刀一手盾，转打战技也就很好用了。护符配置上，腐败眷属的欢愉和鲜血君王的欢愉是必备，我会再加上亚历山大来增加战技伤害，跟腐败意见徽章也来增加伤害，因为这把武器就是会一直转。正常用法就是先抓好距离，然后一个战技跳舞跳过去，这距离其实还蛮不错远的，而且这招式还是两段，第一段一直旋转非常帅之外，第二段还可以来一个后撤步，对敌人造成伤害的同时还兼闪躲。对上本座最强悍魔物一群狗，也可以直接跳舞跳起来开始横扫。打王的部分，我们当然是找难打的来测试使用度嘛。例如双石像鬼，不吃腐败，不吃出血，照理说是我们的特性。石像鬼击败一帮就是在于他们很喜欢拉距离，但我们剃刀就是强在我们前进的距离很远，只要适当的抓好距离，然后给他战技跳个舞。哦，对，别忘了这把武器比你十三血海来说消刃能力更好，只要跳舞个几下，敌人会倒。这时候这把武器比你十三血海来说强多了，像是鲜血君王也挨不太住我们的连砍，只是那个血雨浆下在脸上也是很痛就是。灵敏一点的敌人像是黑刀刺客在我们面前，由于我们根本是无差别的攻击，距离也远，一样抓好距离，这样给他飞过去跳个舞，更别说敌人还会出血，完全挨不住我们的血舞啊。不过也不是说没有弱点的，但面对像是那个看起来像蜈蚣长老的家伙，虽然我们的途径距离不错，但是毕竟这把刀有点短手，所以这种飞在天上的常常会打空。但是我们是灵巧感应的灵感流嘛，这种啊拿出十三血海来挥挥可能会比较挥得到，结果讲到后面还是靠十三血海，呵呵。我们有消刃能力的嘛，十三血海就没有啊，是不是？跳舞万岁！但是这次改版有个武器获益不错，根本是爽到，那就是我们的鲜血旋流，同样是一个灵感型的配置，所以可以无缝接轨直接使用。这把武器呢，以前就很好用，某些 YouTuber 甚至大推这把武器，一个剑切闪躲敌人的攻击，然后再往前一个图刺给予敌人伤害，并且还带上初血属性，算是非常暴力的武器。但这武器最大的问题就是非常耗耐力 ，but 就是这个 but。这次改版后收益最大的原因就是耐力消耗减低了，所以这把武器又更好用，更别说这一转一突消刃能力更好，伤害也大，连重装小怪都可以突到硬直。护符配置跟刚刚差不多，腐败眷属的欢愉是可以用龙喷腐败吐息，
玄雪君王的欢愉是武器打出来的，亚历山大增加战技伤害是必备的，但是不拿腐败意见徽章，因为不会连打，换成卡利亚徽章或是绿龟头复符也不错。对上小怪，那近乎无敌的一个汤马斯回旋，可以躲开很多很多的攻击之外，再接上一个图刺，出血、消刃通通有。基本上对上人形小怪也是压在地上打，距离也长，出血效果也很优秀。一样，我们找超混账的老将来试刀。虽然老将呢用魅惑树枝或是分身就很好打，但我们这流派就是强，直接用喷的把小兵给喷死，外加还能喷老将腐败来上 buff。再来就是跟老将跳舞的时间，我们那个旋转那个突刺，老将是拿我们一点办法也没有，只要抓好出招的时机点就转，更别说保守一点的话，我们还能翻滚突个几次，还能消刃直接把老将斩杀。改版前强势，改版后更强势的武器之一。不过这个拿来打自己分身最有趣，就两个人在那边转啊转啊，像跳国标一样，战斗陀螺是你们。再来我们使用力感，力感力感，弄快一点，力感力感力感力轰感。有这么一把武器，马雷加行神剑，本来是玩具，因为招式时间太长，他会将武器丢出去打之外，还会来个挥击的动作，非常久哦。但是这次改版之后，你可以接续翻滚的动作来取消，甚至闪躲敌人的攻击。于是这个独龙钻流派就可行了。到这里你可能会说，哎，等等，不是说好旋转跳跃闭着眼的感应舞者流呢？这次跳舞的人不是你，而是你的敌人。看看他们那抖动的身躯，学弟学弟妈妈的舞步，加上你那独龙钻的武器。阿阳的科学小教室时间。所谓独龙钻是这样，首先大家小时候有玩过童子拜观音的游戏吗？又俗称千年杀。看看那个爽翻天的表情，跟我们把敌人刚到爽到翻天的表情，是不是如出一辙呢？那独龙钻的话呢，就是用舌头。我不能再说了，总之就是很爽，更别说我们这一钻还可以一次双飞。不管你是小型怪，给它钻到飞天；重装怪，给它钻到破裂；带盾的怪，钻到爆炸。钻一次不够，那就两次。这把武器让我想到我前女友的舌头呢。啊，我家艾尔登皇后的死亡名次来了。先看看装备配置，首先主手当然是独龙钻的马雷加行神剑。但是注意的是，这把武器虽然是感应加成，但是不出血，这大概是这武器最大弱点。不过呢，由于本身战技伤害还行，所以也不会像出血流一样，面对到不会出血的敌人就打不动的窘境。那要出血怎么搞？通常呢，我会在第二把武器配上一个出血的一次系剑。这把一次系剑不但可以出血，还可以猩红，这样子就可以拿到护符的 buff。不过猩红腐败，我建议还是用龙喷比较快了。副手就一把大盾配上龙响应，由于我们是利器配上感应的点法，所以我们会有利器可以拿起大盾，面对到许多敌人可以直接盾挡反击。甚至是那些大盾骑士就直接打，不会遇到像二刀流的那种窘境。护符的部分基本上差不多，腐败眷属的欢愉和玄雪君王的欢愉，这两个可以二择一，因为有时候换武器打出血没有那么方便，这样大盾非常重，所以通常我是换掉其中一个，换成重武护符才能穿好看的装备配大盾。亚历山大增加战技伤害是必备的，最重要的是腐败意见徽章必备，因为独龙钻的战技会吃腐败意见的加成，通常你一招打下去加成会吃到满，所以 buff 伤害上，这个武器搭配起来是最好用的。小兵打法刚刚提的差不多了，就是刚刚好打法，一钻下去看别人跳舞，踢踏舞吧，你是。面对 boss 有击中，像是结界人系列的不用提，完全不用怕弹刀，而且我们那独龙钻下去啊，直接钻到破防致命一击都有。人形态的 boss 基本上都是钻到飞天，利用战技的蓄力可以延伸打出去的距离，看你想要挡之后的反击，或是挡完之后给他钻一下。甚至是致命一击的时候钻效果更好，因为敌人倒地嘛，这时候皮会抬高，把敌人打到躺在地上也更好，这样更好钻。我个人偏好躺着，但是当然遇到大型魔物就不能这样搞了，必要的时候钻到一半还是要翻滚一下。我们对上火焰巨人的时候，本来是想说哦这么大只我应该更好刚吧，但是并没有，我们还是只能钻脚脚。不过大型魔物也几乎等于空隙蛮多，抓好时间钻下去就行了。Anyway， 这个流派大推，特别推荐给那些思想比较变态一点的朋友啊，我是说对舞蹈有兴趣的朋友。但是还有一个能转的战技，就是咱们的狮子斩。狮子斩这东西呢，以前废到笑，但这次改版之后，居然出招变快，连出招后的硬直都变短，整个就是改版后的解答、啊。会旋转，会跳跃，而这前空翻更是舞者流的基础。那个狮子斩砍到肥肥身上，安尼阿维直接把它砍成啪啪熊蛋黄哥。不知道的人可以看图哦，我怕这两位角色有点过期。先来看看配置，由于这也是一个力感流的配置，所以基本上可以无缝接轨刚刚的独龙钻流派。
主手武器我就选一个特大剑，看你喜欢什么特大武器都可以，反正能配狮子斩都好。我喜欢这把巨剑，因为跟克劳德的很像，然后直变神秘或是毒都可以，但我最推荐的还是毒。基本上两到三刀的狮子斩，敌人必定中毒。出血不太推荐的原因是打得比较慢，根据对龙王的测试，可能要四到五刀吧。至于副手一个大盾就可以了，其他装备都不需要了。护符部分，鲜血君王的欢愉，假如用血属性就用；腐败眷属的欢愉，假如用毒属性就用。一次带两种也可以，你就用腐败土袭上猩红就好。大盾护符还是推荐带一下，虽然被 nerf 了，以前是真的有点太强了，但是我觉得还是蛮好用的，并不会说被 nerf 之后你配大盾体力会被扣到爆，体感上感觉还好。亚历山大是必带，因为狮子斩是主要技能，加上因为大盾重，所以重武护符基本上很难拿掉。不然的话，卡利亚徽章很不错，因为狮子斩一次20点，说实在还蛮耗魔的。面对小兵完全没有什么好说，超旧武神霸狮子斩下去，一次不够就来两次。注意，非常耗魔也耗耐，所以平常跑图玩玩盾挡反击也可以。面对 BOSS， 当然要验证的是我们数一数二的真兽人之王。第一阶段没什么好提的，利用大盾来防御普通的攻击，等到重攻击的动作出来，一个滚，然后一个前翻来一发，这样接续下来呢，其实三下左右敌人就倒了，顺便还可以中毒。这时候你就可以准备刚刚好。值得注意的是，以前的狮子斩打完是躲不开后续攻击的，但是现在我们可以在打完狮子斩之后直接翻滚躲开敌人的后续攻击，所以狮子斩根本大 buff， 又强又消刃又动作也快，看到都湿了眼眶。第二阶段面对那跳来跳去的动作，其实我们狮子斩的距离也不错，远抓好大约两个剑身的距离，砍下去可以当做锥子来使用。抓不到好的时机呢，我们有大盾可以稳稳的防御，配上重毒不断的消血，再等待下一个时机来临就可以了。这招其实打起来蛮重的，好比那硬到不行的龙乳骑士，直接一发敲下去可以看到它的印子。加上我们敲狮子斩的武固还有霸体的效果，可以真男人般的直接对着干。巨大型的龙类 BOSS 也没问题，直接狮子斩狂敲，大概敲个三四下也会被你敲倒。只不过要注意的是这个齁，真的有时候会敲太爽，因为霸体，所以常常也会被反击，也不知道哦。点数部分，以上四种武器的点法分成两种，一种是力感流，一种是灵感流。灵感流我就不提了，可以去看之前雪龙流的影片。力感流的话，由于是后期，这是150级的点法，体力第一优先到40点，这可以打到三周目后期。集中力不是那么需要，20点 100FP 就很够用，毕竟一发狮子斩也就20点嘛，至少一罐水可以打5发还算够用。耐力很缺算是第二优先，因为你力气一点高，大盾一拿起来负重就很重。先说信仰，到23点是必须点数，因为这样可以喷腐败突袭，后面再补到28点可以玩奥贵尔的咆哮。感应是第三优先，到50点最佳，因为以祷告伤害来说50点大概是一个坎，所以应该先把力气也点上来，再增加武器伤害，之后再冲感应到80点。刚提到的两种武器力去与感应的阈值都是80，所以这次不算狮山血海呢，总共是四种武器，但主要都是以感应为主的感应武者打法。我们求的就是打起来优美又帅，伤害什么的也不差。其中又以狮子斩更是更新后的版本解答，而这次的更新强化了一堆祷告啊，哼，真好。下次要来玩玩看信仰流有没有冷门的玩法了。我的频道里面还有萨尔达传说、魔物猎人跟欧洲旅游的影片，记得订阅，然后去看看其他影片哦。我是阿阳，我们下次见。